所以大家就可以理解为像一个人。那么我们3代的装备为主体，你就可以理解为3代的装备是主要有血有肉把这个人充实起来。那么4代的装备是骨干，就是像一个骨骼一样撑着，我能够撑起来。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曹卫东。我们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大校在新闻发布会上讲了我们人民解放军军队建设的一些成果其中提到呢，就是我们现在的装备已经把第1代的装备基本上给淘汰掉了，现在呢是以3代为主体，4代为骨干。所以有的朋友就问，这个带到底是怎么画的呀？好，我们先讲一下飞机的画带我们讲呢，国际上呢，飞机上画带现在是画到5代机，而我们国家呢，现在画带呢是画4代机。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比如说这个我们国家第1代机就是第1代的这个飞机呢，它是指超音速，就是当这个飞机以前，比如说大家看到的是螺旋桨的飞机，它很难超音速的，那能够超音速，这个呢，基本上就可以大家划为1代机那说2代机怎么样呢？2代机是要求2倍的音速，而且呢高度就飞行的高度要达到2万米，所以就是这个双2或者双高，你就可以理解为2代机。比如说我们的歼7E还有歼8这些飞机呢都是追求高速高空，所以你看它们的飞行速度基本上都可以达到2个马赫，那就是2倍的音速了。飞行高度呢不是1万米的高空，而是接近2万米的高空。你看高速高空是2代机的典型的这个标志。那么大家马上就推算出来了，好，我知道了，3代机就是3倍的音速，是不是飞3万米的高空不是的，这个3代机比如说我们的歼10就属于是3代机，但它并不是要飞3倍的音速，而是说呢，它有了更先进的航电系统就是你看这个歼10它的操控是电操控了，不是原来的就靠咱们讲就是人工的这个传导的这样的力量就是更先进的电操控系统这个是它典型的特征所以3代机的特征是先进的雷达系统比如说它的这个雷达可能采用了相控阵雷达，看得更远。那么它的这个操控呢，就飞行员操控呢，电操控之后航电系统呢有了巨大的变化，那它的这个飞行员无论从驾驶的这个强度，还有飞机的这个灵活性就是可控的这个准确这个都有了巨大的变化，这个呢才是3代机的典型的标志。那么4代机是什么样呢？比如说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歼20，4代机的典型标志是隐身第一，你从雷达的反射面上，比如说正面你要是看这个苏207这样的飞机，或者是看这个歼20这样的飞机，从正面雷达从正面看的话，那么在苏207上，它就相当于有10平米这样的这个面积的回波，而作为歼20可能只有0.01，也就是它的这个在雷达回波上只相当于苏207的1%，所以你在雷达上100公里以外就可能看到苏207了，但是呢你在100公里以外你是绝对看不到歼20的，一直等到它飞到你大约20公里的距离的时候，你可能才能发现它。所以呢我们讲叫低可探测性，当然它不仅仅是一个隐身还有超音速巡航，还有先进的航电系统还有这个其他的超机动性，就非常的灵活因为它有矢量发动机，非常的灵活，所以这是4代机的标准。那么我们看到了就是1代机、2代机、3代机、4代机，实际上呢你也可以理解为就是什么叫4代装备？你比如说歼20就属于是4代的装备。那么作为水面的舰艇，你比如说现在我们这个055型的导弹驱逐舰101南昌舰这个舰呢，它就是属于4代。说它这个4代和前面的3代是谁3代，比如说我给你举个例子052C 或者052D，这属于是3代舰。它们两个的区别是什么呢？你看055型的导弹驱逐舰排水量1万多吨以上，052C 或者 D 它只有7000吨左右的这个排水量，那是不是越大就是4代舰？不是这样的。那你看这个当
055型的导弹驱逐舰，它出现在雷达的回波上，它是隐身的，它的桅杆这个整体的啊，就是上层的岛上的这个桅杆这部分，还有就是舰岛这个设计都是隐身的。那你看这个其他的舰艇它是不隐身的，而美国的朱姆尔特级的导弹驱逐舰，它也是属于隐身的设计。所以隐身的设计，这是它的一个重要的标志。当然，它还有这个和其他舰艇一样的防空的能力、反导的能力，特别是增加了这种对陆打击的能力，因为它的这个导弹的发射井啊，就是导弹的这个发射孔啊非常多，搭载的这些导弹呢大概已经在100枚以上了啊，所以就是这个搭载的导弹也多，那它既能防空又能够反舰，还能够对陆攻击，所以它的能力就非常强。那么我们通过就是解读空中装备，就飞机的4代机，那么还有舰艇的4代的舰艇，那大家就可以理解哦，这个4代为骨干，骨干嘛就像一个人啊，没有骨头那是站不起来的，但是你只有骨头架子，没有肌肉那也不行啊，所以大家就可以理解为像一个人。那么我们3代的装备为主体，你就可以理解为啊，3代的装备是主要有血有肉啊，把这个人充实起来。那么4代的装备是骨干啊，就是为骨干，就是像一个骨骼一样撑着，我能够撑起来。所以呢，这就是我们就是人民军队吧，就中国人民解放军啊，这个武器装备发展变化的啊一个概述。所以通过我们解读这样的装备的变化，就可以看到我们人民解放军的这个变化正在朝着一个就是机械化向信息化的这种转型啊，从一个就是过去比较落后的啊只平台对平台的这种打仗的办法，对于未来体系对抗的这种办法啊，或者是这种方式的一种转变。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关注本栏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